汉兰达在 SUV 领域一直是独占鳌头的老大哥，销售量也是名列前茅，大众对它的喜爱更是只增不减，因此越来越多优秀的汽车出现在人们面前，使得汉兰达的地位有点动摇了。其中就有这个风格独特的中法合资车东风标致5008，并且售价仅18万。可能了解过这款车后，会让不少汉兰达车主后悔。法系车在欧洲很是受欢迎，一直都有着不错的口碑，但在中国市场上却是不尽如人意。而这款标致5008可能第一眼不会给人特别深的印象，但它独特的设计风格会让人越看越喜欢。前脸采用交叉格子的进气格栅，棱角向斜上方延伸，两侧是 LED 狮眼大灯，并且都有镀铬条包围装饰，显得很是霸气。尾部设计也很有意思，狮爪式 LED 大灯与前脸首尾呼应，整体线条流畅爽朗，给人一种动力十足的感觉。所以在这标致5008面前，途观 L 也是显得稍稍逊色。该车长4670毫米，与4855毫米的汉兰达相比是短了点，但是2840毫米的轴距却超过了汉兰达和途观 L，所以比较长的车轴距使其具有空间上的优势，内饰上也是尽显豪华，采用环保式的驾驶座椅也在一定程度上保障了其安全性。中控台都采用软性皮质材料，摸着比较舒服，大寸的液晶显示屏更是带来了满满的时尚感，多功能方向盘以及其他配置也都是简洁大气。所以说法国人的设计还是很走心的。这款车还有5座和7座两个布局，较大的轴距给后排座位带来空间上的舒适感。动力系统采用 1.8T 加6档手自一体，最高的达到204马力，并有6速手动一体变速箱，耗油量为 6.6。 由此可见，这款标致5008有着法国独特设计的浪漫风格，相信价格亲民颜值担当的标致5008会逐渐走进大众心中的。所以还在关注汉兰达吗？这款高颜值的车是不是更值得你去了解呢？